娱乐圈中素颜甜美的六大女星，在娱乐圈中有一些女星长相很美，素颜出镜更是得到大家的认可，大家都说她们是素颜美女，高颜值得她们也拥有超高的人气，得到很多粉丝的追随，事业上也是发展得很顺利，人气的高涨，身价的提升，他们也被更多的关注，得到更多人的喜爱。高颜值的他们也拥有超高的人气，得到很多粉丝的追随。事业上也是发展得很顺利，人气的高涨，身价的提升，他们也被更多的关注，得到更多人的喜爱。吴倩长相甜美，深受大家的喜爱，特别是在《楚乔传》里面，笑起来可分的甜美，她是一位很有魅力的女星，性格也是很豪爽大气，期待她有更多精彩的作品。张钧甯，清新的形象，迷人的相貌，看起来就是那么的年轻漂亮，而且还是素颜美女。长相甜美的她一直就是大家认为的最有气质魅力的女星，她的脸蛋很精致，而且还清秀，她拥有超高的人，更是娱乐圈中的才女。毛晓彤长相甜美可人，特别是她的古装更是非常的甜，笑起来的样子十分的甜美可爱，是90后演员里长相最甜的女星之一。陈意涵，可爱的形象，迷人的笑容，甜美的脸蛋，不知不觉就很让人喜爱。她也是一位相貌很让人羡慕的女星，素颜的她也是美得惊人，一看就知道是一位素颜美女胚。她也是出道时间不短，但是一直就显得新春活力的女星，自己对自己的保养也是很到位，而且很爱运动的她容颜保养的很让人惊讶。娱乐圈中素颜甜美的六大女星，吴倩、张钧甯上榜第一的她无人能敌。郭碧婷，这位美女确实不管是素颜还是作品中的形象都是那么的漂亮迷人，而且很具魅力，素颜照的她完全胜于化妆的她，而且素颜的她更加甜美迷人，而且天生美丽的她被认为是素颜美的惊人的女星。她的很多相片很多都是素颜示人，而且